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恶魔果实解说系列。在我们的节目，超人系恶魔果实被分为5个种类，目前为止已经说完了其中的3种，分别是强化型、创造型还有融合型，共计57个果实能力。新观众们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回看我们过去的视频。本期的创造型合集除了给动作配置音效以外，还对一些分类进行了调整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正题。在强化型的末尾，我们归纳了这些能力者的核心特点。他们虽然具有超人体质，却不能创造任何物质。在尾田老师的笔下，自我加强和创造物质这2种能力一般是不可兼容的，而卡塔库利是个例外，这也正是他被定义为特殊超人系的核心原因。要说到创造，有一类能力可以轻松办到这点，下面就要提到强化型之后的第2种超人系创造型。这类能力者数量不少，差不多也在20人出头，和强化型分别是5种超人系最经典、最容易辨识的2个。然而运作形式正好相反，大多数创造型身体和普通人没任何差异，核心特征只有2点：一是创造某种物质，2是对其完美的操控。2点看起来都很简朴，可对于没有体术技巧的人来说，他们在综合方面是5种超人系里最友好的，可攻可守，只要熟练掌控，哪怕能力者再弱小，都有东西在前面挡着。创造型也同样可以被分为6个小分支，那么就来看看每个分支都有哪些我们再熟悉不过的能力吧。第1个分支的能力者会从身体源源不断地生产一种流动的物质，可塑性很高，经常给人一种自然系的错觉。首次亮相是在小花园，一个端着红茶、梳着3字发型的男子悠闲地等着路飞他们。蜡烛果实能力者加尔迪诺可以释放出姜态的蜡液，在能力启动阶段，头发会像棉芯一样着火，蜡液凝固后硬度如同钢铁，对酸性和剧毒抗性十足，使用起来方便。除了特别怕热以外，蜡烛人不管是进攻、自保还是束缚，都面面俱到。对下一个强到吓人的能力，更是有着近乎完美的克制。可惜加尔迪诺自身没什么本领，即便克制到那种地步，见到后面这个人依然是拔腿就跑。推进城的监狱署长麦哲伦是吃了毒果实的剧毒人，口吐毒气，全身能生产巨量毒液，稍加操控变成龙形，杀伤力极强。被他们扑到的人往往9死以上。平时身上布着一层毒膜，除非不要命了，几乎没人敢用肉体和他碰撞。路飞败得最惨的一次就是在他的手里。遇到属性相克的加尔迪诺也不是别无他法，杀手锏毒具兵将毒性提升到腐蚀一切的档次，蜡像和石墙全被侵蚀殆尽。推进城动荡期间，连伊万科夫这等人物都只能暂时牵制住他，在所有人拼尽全力的配合下，才逃脱了他的魔掌。但和打掉白胡子半张脸的岩浆相比，毒液的杀伤力毕竟没那么硬核，因为有人会产生抗体，还有极个别的是天生的神仙体质，对付起他们，正常状态的毒液就不一定那么奏效了。纵观2年前，这个分支算是很稀有的，出现过的只有他们2人。可到了强者如云的新世界，这种能力开始层出不穷。最先登场的就是多弗拉明戈手下的最高干部，3人分别位于5种超人系的3个类别。托雷波尔正是创造型里面这一分支的强者，他的黏果实可以让身体分泌出类似胶水的粘着液体，但粘性明显强出许多。这种液体遇到一点火星就会爆炸，所以粘液人手中的权杖藏着一把打火机，随时准备引爆。战斗中会粘住巨型物体，猛烈地砸向目标。那巨大的破坏力倒不是果实的性能，而是托雷波尔自己的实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他的能力比起前2个或许有些特殊，究竟特殊在哪里，会和这个分支的最后一人一起复盘。接下来的3个能力全部和食物相关，都由异火黄级海盗团独家包揽。Big Mom 的长子夏洛特·佩罗斯佩罗是家族的一支顶梁柱，他的果实叫做甜甜果实，性能方面和蜡液接近，能力是制造糖浆，糖浆凝固后变成糖果，这个过程经常用来束缚对手，缺点一样是害怕高温，但是糖果的软硬可以亲自调配，提高硬度会变成铜墙铁壁，可展示出的密度却看似小于海水，是冷果实以外少有的不怕大海的能力。佩洛斯佩罗的雕塑水平相当高，就像之前提到的，这个分支具有很强的可塑性，比起其他5人的不修边幅，放出流动物体的能力，在他和加尔迪诺2名艺术家手里大放光彩，让人看得赏心悦目。糖果人甚至更胜一筹，不光能力使得漂亮，个人实力也非常出色。他的5弟夏洛特·欧佩拉虽然同为家族兄长，可不管是办事能力还是责任心，都没他那么日夜操劳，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。奶油果实的能力从他脸上溢出，由于含糖量
太高，一旦碰到目标，就会让对方的皮肤感到非常干燥，甚至附带灼伤效果。然而奶油人的能力在这一分支并不出众，首先没有蜡烛人和糖果人那种物理上的硬度，其次控制力远不及粘液人，能力同样最多只是停留在姜太的剧毒人，威力在那摆着，所以欧佩拉的果实至今都看不出什么亮点。最后回到这一分支的重磅人物，早在强化型的第1个分支就提到过这名可怕的角色，夏洛特·卡塔库里是 Big Mom 的次子，比起心机颇多的大哥，他性格刚硬，气度非凡，拥有整个家族最崇高的威望。将他摆到这个行列，之前媒体的另一种功能也就一目了然了。除变身麻薯以外，卡塔库里能做的正是在身体不发生任何变化的情况下创造麻薯。若不是麻薯由人工合成，自然系的卡塔库里已经坐实了。超人系之所以最有意思，就是因为他们有各种各样的限制，好比路飞的橡胶果实只能使身体拥有橡胶的材质，让他制造橡胶或是干后面3种超人系才力所能及的事情是行不通的。反观卡塔库里，变身和制造两全其美。当一个超人系能力者充分具备5大类别中的多项能力，那么他毫无疑问就拥有和卡塔库里一样的特殊性，比如加尔迪诺变成蜡烛，麦哲伦变成毒液，他哥变成糖浆，多的不再一一列举。总之，特殊超人系的出现更好地反衬出他们的能力是有限制的，有限制就意味着有种类，由此超人系才可以被清晰地划分成5种。虽然无法判断特殊型的编排是单纯因为接近自然系还是能力多样化，但按照后面的逻辑，的确还有几个神秘的潜力股，其中一人已经刚刚出现，这个人正是托雷波尔。在乌斯普用梧桐叶手里剑攻击他的时候，身体一下被切成了3块，然后在动画中又像个自然系一样完好无损的复原。既然正片的漫画没有交代是怎么化解的，也就基本能断定当时被分割的并不是什么能力制造的分身，而是真正的本体，说明托雷波尔和麻薯人一样是个特殊型的超人系，只不过在新世界他的战斗级别已经司空见惯。在得到最后的对战，面对这2个人基本是插不上手，最后和维尔格的下场一样，被罗一刀砍了，倒在自作自受的爆炸当中。至于其他特殊性，在轮到他们出场之前，先总结一下第1个分支，他们使用起来方便，不会体术的人也能拿来就用，强度取决于物质的性能，刚上手一般都很厉害，不过到新世界要想混得好，还是必须得磨练体术。创造型超人系的第2个分支和前1个十分相似，不过他们发动的方式有很大差异。第2个分支的能力可以在很长一段距离被隔空释放，没弹道没前摇，一切运作都是瞬间进行，就像第1位能力者形容的，力量速度在他面前似乎都失去了意义。尼可·罗宾曾经担任黑社会组织巴洛克工作社的副社长，后来对路飞的品格和充满历史谜团的第一支一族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从此成为草帽一伙的历史学家。年幼时期吃下花花果实，20多年练下来，能力已经使用的炉火纯青。开花人身体每个部位会像花朵一样四处绽放，面对比罪恶世代早出道还开了挂的凯文·迪许一点不虚。刚入伙的时候，甚至都说不清楚佐罗山治和他谁更厉害。可由于对打架不感兴趣，罗宾更多是用来侦查，很少掌握在战斗方面最真实的水平。开发到如此强势的能力也有弱点，就是分身和本体同步伤害，或许是固有的硬伤，所以2年后依然没能克服这一致命的缺陷。下一位能力者夏洛特·加雷特是黄油果实能力者，作为 Big Mom 第18女，能力并不是很强。加雷特可以隔空变出液态黄油，像罗宾的开花一样，能够直接贴脸释放，浓缩在一起就能禁锢对手的身体，用来辅助配合队友再适合不过。但至于本身的进攻性，黄油人并没有给出足够的表现，所以目前为止还难以判断。以上2人是创造型超人系第2分支仅有的能力者，隔空贴脸释放的特点让能力发动的异常迅速，哪怕是遇到再快的敌人，他们也能达成先发制人的效果。综合来说，前2个分支，一个释放流动物体，另一个隔空闪变能力，他们都是最典型的创造型超人系。第3个分支也不例外，同样能创造出一种有实体的东西，虽然整体上的物理机制不如前2种简单粗暴，但是造出的物质有一连串相当复杂的特性。第一次出现是和熊一起，这人全身上下洋溢着一股极其强烈的流氓气息。堂吉诃德·多弗拉明戈打出生起就满脑子坏水，因父亲的缘故，自己跟着失去了天龙人的身份，但在灵魂深处已经扎根了他们所有的毛病，经常把良善玩弄于股掌。线线果实也正好赋予了这样的能力。明哥器械的特殊功能相当于个自动化的芯片，它的线分身无需精准操控就能很好的完成使命。一根寄生线扎进去，对方身体就像台机器一样任它摆布，线人10根手指仿佛傀儡师一样操控着上百人的身体。曾经用
靠这招迫使利库王军与国民自相残杀，从此拿下整个国家。能力看起来不过是一团破线，可这钢丝锋利无比，附上霸气更是强劲到能和刀刃对拼。在鸟笼全自动大开杀戒的时候，无敌的屏障被推得节节败退。这个能力到明哥手里被开发的淋漓尽致，离谱到挂在云上飞行，即使内脏被破坏，也可以用线来止损。那种进攻性、防御性、机动性、操纵性和恢复性，都充分的展示了第三分支全方位的特点。下一个倒是没什么杀伤性，但能力本身却可以引发一种超自然现象。泡泡果实能力者卡利法能从身体分泌大量泡沫，囤积在一起，可以组合成一块坚硬又抗击雷电的肥皂。这些泡沫有一种特异功能，不光能清洁污渍，碰到它们的人肤质会光滑的像沾了水的肥皂一样，把别人全身摸一遍就变成一块人形肥皂，再想动起来已经十分困难。不过破解它其实也非常容易，在变滑的部位撒上水，皮肤就还原了。这个能力和前面的麻薯果实有一共同特点，肥皂人似乎也占据了两大超人系的特征，所以按照我们之前的想法，泡泡果实是不是也算特殊型？这点在所有超人系讲完之后，会专门给特殊型留一期话题，卡里法也会在那期节目再次出现。接下来的一个人，在香波底群岛时期，作为贝吉和亚宝的同届超新星登场，赏金排行第3，仅次于基德和路飞。稻草人巴兹尔霍金斯能力是制造一种特殊的稻草，具有让人意想不到的攻击性，聚集在一起会变成连通肉体的降魔之象，无论是近战武装自己，还是进行远程追击都很方便。稻草的特殊能力是让别人成为替死鬼，可以将自己的稻草和选中的替死鬼连在一起，从而生成一个小稻草人来承担外界的伤害，然后全部转嫁到替死鬼身上，直到死亡。但要注意，小稻草人数量是有限的，如果全被打光，本体就失去了保护。稻草人总体来说能力比较独特，或许还远远不止这么简单。毕竟霍金斯经常算卦，靠的是天赋还是果实就不得而知了。第4个能力看似不男不女不人不妖，但实力却异常的厉害，因为它所释放的物质可以直接改造肉体，强行混合了3种超人系的核心特征。安布里奥·伊万科夫人称人妖王，隶属革命军，与其他4人并列，是伟大航路的军队长。果实名字叫做荷尔果实，能力是一种荷尔蒙激素，注射到人体里面就能从男变成女，从女再变成男。身体部位可大可小，濒死的人注射一罐兴奋剂便起死回生，一个媚眼灭杀一群杂鱼，反正就是什么都能干。转变性别，强化肉体，发射冲击波，3大超人系能力样样俱全，实力非常强大。在路飞这波越狱的里面，伊万科夫是唯一给麦哲伦留下伤口的强者，虽然看起来不太正经，但荷尔蒙操控人的确是那几人当中的老大哥。这一分支的末尾要留给一名小人族的勇士，25岁的雷欧来自东塔塔王国，比路飞年长，却只有巴掌大小。缝果实能力可以创造一种神奇的丝线，能在不造成任何破坏的前提下，用针线把各种东西缝在一起，有点像一个 Q 版的线果实。针线人的细丝无限牢固，只要被它穿起来，就永远摆脱不了束缚。如果雷欧放弃做海盗，转型建筑或者服装行业，那绝对是世界超一流的设计大师。最后总结一下这个分支，他们是所有创造型里面比较特殊的一种，就像伊万科夫这样，经常通过分泌的荷尔蒙激素，把其他种类的特性激活，功能又多又杂，直接放出来喷别人一脸没太大用处，必须灵活运用，掌握技巧，才能发挥出潜在的威力。前3个创造型虽然他们之间差别不小，但共同点都是直接放出能力。下一个可就不一样了，他们的创造往往是通过接触身体来进行体肉之间的分离，随后便创造出一种具有特殊功能的物质。尤其是最先登场的那位，已经在几场战斗中把这独一无二的特点发挥得十分完美。作为一名创造型，他的能力在近战方面非常强。黑剑希纳2年前在海军大佐里面和好友斯摩格是罕见的2匹黑马，后来果不其然晋升少将，渐渐果实也进一步让他成为军中的精英。胫骨人一方面能制造一条条像金箍一样结实的铁栏，另一方面在他与对手发生碰撞的一瞬间，接触的部位会逐渐从身上分离，然后再把对方死死的箍在一起，就好比巴奇在化解攻击的时候还顺势附带了反打效果，简直像是一个进阶版的能力。不过他的变形貌似得靠接触物体才能发动，所以说他是特殊超人系的理由并不充分。和他有点类似的是小玉的熟米果实，虽然目前没法直接创造物体，但只要伸出可爱的小手，就能从脸蛋上揪出一个闪闪发光的团子。吃下熟米团子的动物会兴高采烈地听从熟米人的使唤，连人造恶魔果实能力者也亲切地呼唤他主人。于是这个在平时都显现不出有任何作用的能力，在百兽面前成了恶魔一般的存在。一声令下，他就好像进击的巨人，数十年辛辛苦
苦苦组建的黄级团伙，在小玉面前眼看就要土崩瓦解。更令人着急的是，他很有潜力抢掉白星的饭碗，而正是这样一个可能扭转世界格局的能力，好像还有着很充裕的发展空间。毕竟人家才刚8岁。回想强化型的路飞，橡胶果实当年的战斗力也几乎是0，现在掰开手指数一数，又有几颗果实能和橡胶的强化相提并论？小玉的梦想是成为妖艳的女忍者，她旁边的性感阿姨打架那么厉害，能不能变得像她一样，摆脱费力又耗时的创造方式，开发出真正的潜能，就全得靠小玉的个人成长了。到这里，创造型能力者还剩最后8人，可以被归纳到2个分支。倒数第2个能力，乍一看还以为是某个奇幻物种，他们生龙活虎，仿佛有自我意识一般自由的运动，但实际上都是能力者召唤出的魔物。第一次出现是在恐怖3维帆船，几只幽灵似的小东西让草帽一伙百思不得其解，一不小心被穿过去，就莫名其妙的跪在地上，自卑到任人宰割。小家伙的名字叫消极幽灵，专门负责搜集情报给背后的主人。佩罗娜是吃了幽灵果实的灵体人，能从体内召唤2种幽灵，第一种是刚才这个，还有一种是战斗专用，强度取决于型号，一个响指就能引发爆炸。除此之外，佩罗娜也可以像布鲁克一样，以放空本体为代价使灵体出窍，这招配合起来可有点恶心了。意味只要真身没被发现，基本就能无敌的战斗，让对手寸步难行的同时饱受创伤，然后还得费死了劲的去找到本体。但凡佩罗娜会一点技术，那甚至都不是消极克星乌索普再能制服的对手。后面3人和他相比，能力不一定是极品，但实力都比他强出许多。黑炭一族的间谍黑炭勘十郎曾经被大蛇安插在玉田身边当做卧底，借此机会源源不断的向大蛇输送情报。期间他的比比果实立下了汗马功劳，能力是令人再熟悉不过的超兽本化。墨水人则更进一步，勘十郎自己的头发就能充当一支硕大的毛笔，并从中分泌大量魔汁。这能力和其他2个召唤魔物的方式有些区别，费点劲但更为自由，只要是勘十郎画得了的，就能通通召唤出来。它们栩栩如生，具备与现实世界中一模一样的功能。绘制的东西强度与能力者的画工紧密相连，在显露真面目之前，他一直装作不会画画的样子，画的东西又丑又弱，还容易被大水冲刷。而在自曝身份之后，绘画大师的功底和心狠手辣的本性一起流露出来，他的作品不仅再也不怕雨水，强度也变得相当棘手。所以这能力在画师勘十郎手里可以说已经发挥到了极限。后面一个能力和它放在一起就温和了许多，香脆可口，看似没有任何战斗力。然而说到能力者本身，实力却远远超过前2人。饼干果实的夏洛特克利亚是 Big Mom 的第10子，能力是制造饼干，拥有磨压饼干的硬度和苏打饼的外形。这些饼干可不光是用来吃的，它们像是有着生命。克利亚作为大妈团的最高干部，早已开发出正确的打开方式。平时喜欢用坚硬的饼干骑士乔装并承载自己，在讨伐草帽的倚仗。这些没完没了又难缠的饼干，让路飞吃尽了苦头。时隔2年继明哥之后，又是一个不用4档就无可奈何的对手。只不过饼干人有一点硬伤，饼干受潮会软掉，在娜美天后棒雨天的配合下，被坦克人娱乐性的弹飞。不过说到底，克利亚终究是将星，要不是倒个血霉遇见娜美，和当时的路飞真打起来，恐怕很难判断输赢。下一个魔物和他们相比，能力不仅单调，数量也只出现过1个。但要说起真本事，这一分支能和他相提并论的，恐怕也只有饼干骑士。Big Mom 的第3子夏洛特大夫是卡塔库里和欧文的同胞兄弟。果实真正的名字叫神灯果实，能力者好比一盏阿拉丁的神灯，灯油人只要摩擦身体，就会把一个活生生的灯魔人给召唤出来。双方虽以主仆相称，但这家伙实力非同小可，功能上差不多可以看作是一只可操控的烟鬼，而且还真就有这么强，身体能变换大小，一招魔人斩就把山治砍倒。有了它，至今都从没见过大福亲自动手。所以这个分支总结起来，应该是所有创造型里面最不需要能力者费心思操控的一种。因为魔物有一定自我意识，单凭自己就能有效的处理许多事情，加上功能和强度在那摆着，白嫖一场战斗都是小事一桩。说到这里，回顾一下这5个分支的能力，他们花样虽多，但创造的都是些能说清道明的东西，而最后一种却完全无法形容能力具体都是些什么，因为它们其实是一种具有特殊效果的魔法。草帽一伙从空岛落地之后，第一次体验到中了魔法的感觉。迟缓果实能力者福克西，一个性格自带消极幽灵、傻乎乎的角色，经常摆着奇怪的手势，放射一种光波，对光线辐射包括自己在内的一切物体和生物。接下来的运动都会放慢30秒，不是闪光人可别小看这个效果。当时和路飞耍赖，得亏没把刀用上，30秒的时间，只要迟缓人想做，那就是人头落地的
后果。和他的光线很像，但比他更狠的还有一个，中了这种魔法的人会颓废到瞬间石化。然而奏效起来有个前提，就是必须让对方先迷上自己。越花痴好色的人越容易中招，越英俊励志的人越方便让魔法生效。很庆幸这个能力遇到了最大调的主人，世界第一美女波雅汉库克。在她手里，恋恋果实成了终极杀招，哪怕对女人都是同等待遇。其他类似控制人的能力，例如冰冻效果，多少还给对方留点反抗余地。而被石化的人不一样，他们彻底失去意识，但凡魅惑人动点坏心思，等待他们的可能就是死亡。虽然对木讷之人没有作用，但女帝之名何止来自美色？迷恋魔法不仅可以光线形式呈现，凝聚而成的箭矢和子弹还能造成实质性的伤害。另外凭身手，汉库克也相当厉害，把魔法附在脸上狠踢过去，石化效果就会在任何东西上强行发动。如果有天女帝能火力全开真打一场，她的地位一定还会继续攀升。下一种魔法貌似挡不住她的光线，可要说到防御性能，那真是强的看不到边界。光失真手指貌似就有了3名大将合在一起的武装色霸气。草帽一伙的死忠粉巴尔托罗米奥是屏障果实能力者，屏障人能张开一个刀枪不入的魔法护盾，虽然数量上区区于一个，但是对于一切物理杀手锏来说，只有2个字：无敌。强大的屏障攻守兼备，不仅从没破过防，攻击也从来都是一招制敌。他的前任能力者连玉田这样的顶级刀手都对他束手无策，强度变态至极。说到创造型最后一位能力者，堂吉诃德·罗西南迪是明哥的亲弟，精英人创造的魔法领域可以完美的隔音。要说战斗方面，那几乎派不上用场。不过再弱的果实也有亮点，靠声音进攻的亚宝和靠听力作战的藤虎都被他死死克制。尤其放到日常生活，寂静果实还是很实用的。至于是不是阵阵果实的天敌，还得看继承人的表现。总之，这些魔法师能力可谓出类拔萃，即便大多数没法直接造成伤害，远程释放的先天优势，配合各种强力魔法，让他们在命中率很高的前提下，不停地发动魔法攻击，使对手感到欲哭无泪。说到这里，创造型的23个能力就介绍完了。他们实力强大，既可以安全地进行远程作战，把创造的物质附在身上，还能起到一定强化作用。所以在个人看来，创造型综合方面是5种超人系最强的类型。把它和强化型放在一起，会发现一点共性，无论是创造物质还是强化本体，全部都是靠自己。最后2种超人系正好相反，他们对身外之物的影响有着不可一世的分量，而在他们的夹缝中生存的是创造型之后承上启下的第3种。那么在下次恶魔果实介绍之前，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想了解第3种超人系能力，可以回看我们第10到11期的视频。这种带有动作配音的合集会每隔2到3期更新一次。恶魔果实系列制作不易，大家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关注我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